地区在下午3点左右下起了大雷雨。画面可以看到，这是在冈山的拿卡辉。原本呢，这边这里就举办了相关的这个活动，而且呢是一连好几天。结果呢，早上的时候因为强风把这些棚架通通都给吹翻了，没有想到到下午的时候呢，因为大雨，所以导致许多的游客变成落汤鸡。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其实下午的时候呢，因为一阵大雨，风势也相当的强劲，所以呢，这个民众呢是纷纷躲到这个棚架下面来躲雨，而有人是干脆穿起了雨衣。实际上，高雄的强风还造成了荫架倒塌，外面一些些这样，哎呦，警察都在那边的，停哪次？停两次。透过这个民众所拍摄的照片，其实当时这个状况呢，就是在旁边的透天厝正在进行整修当中，但是呢，外墙所围起来的这个荫架竟然是在最顶端的部分掉了下来，当时呢刚好是砸在这一个电线上面。气象站所提供的资料，大约在清晨5点的时候，其实在高雄地区呢有部分的路段，包括鹿竹、冈山、左营、美浓等等呢，都有出现了瞬间阵风8级，甚至是在旗山呢有9级的瞬间阵风，因此呢这些等级其实都宛如青苔。而这一次的这个荫架倒塌事件呢，还好并没有造成其他人员伤亡。